你已经创啥？偷看一下，搁想要霸占也家的财产，查某人所为见笑，大家拢有你坐人官员啦。国会议事下你吃，下你去死嘞，下你去死嘞，下你去死嘞。人们呢，台副赵家王沈仙啦，经典的公车凭苗可丽惹好车了，重磅回归三立八点档，一家团圆哦。我怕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嘞，你去死嘞。人们呢，台副赵家王沈仙啦，经典的公车凭苗可丽惹好车了，重磅回归三立八点档，一家团圆哦。我怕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嘞，下你去死嘞。人们呢，台副赵家王沈仙啦，经典的公车凭苗可丽惹好车了，重磅回归三立八点档，一家团圆哦。我怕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啦，你去死嘞，下你去死嘞。遇到你的机关枪嘴遁，把张琼
妻啊，虽然是由老公管理，实际上的掌权者却是他。为了曹家，他也不断考验两个儿子，期待其中一位能成为真正的曹家领导。But 老公的桃花转都转不断，女强人一出手便让每个小三都居居。只要我一个 move，所有的场面就被我 hold 住。回味11年，回归8点档，苗可丽这次不开公车，不走机关枪扫射路线，敲完的观众朋友，请先自行回味了。你今天动作你观世音菩萨，还是达赖喇嘛？大家看到你来过来给你磕头，我看你，敢那是一个吃了面的老翻灯啊！你当作你讲的话是圣旨是军令，我跟你讲，唔爱搞来这套啦，慢慢另外面头你安尼坐坐，连你念的我听咱都信的啊！赵玉燕，我啦。你真正是给我们放弃在乎呢？你现在是在摇摆啥？你妈啦！你不放啊？不放你就去念吗？你当作你外高，我就看你外高啦！阿娜，不念吗 ？First blood。这看话你还讲会出嘴？你真正不是人，我跟你讲，我相信啦。嘿哦，敢那亲像你这款情况，来讲会出来教我话啦？老容易啦！阿娜，我今麦是真久无找人冤家相骂哦。你若是赔了钱哦，硬的啦，怪咱心酸你啦。我爱讲你绝对把你骂到鸡皮骨拢顶起。Double kill。你哪个敢讲一句话来威胁我？我绝对把你扒去。干安乐，我打死你。Triple kill。你这个小三，你唔得爱有一个好的心肝。我这个心不这么尔水，妈，这个，哎呦，你拜托，你做一寡好。你跟他说话这么温柔，但你说完就天光了。妈，你旁边那个是是破土地面老母亲，你看不到这个，你还没生钱怎么被打烫头了？你想死啊？骨头够够，敢说你没见小三不？我哪生做这般的，你还没来？我不能动动手，我跟你好嘛，就割了喇叭，是没割了你嘛，就把割了喇叭。Legendary。